这两天罗永浩入怼西贝预制菜的事引爆了全网，很多人说不就是吃个饭吗？怎么闹这么大？就是因为这件事太日常了，才会让人产生共鸣，因为它戳中了我们心里最深的痛：知情权和选择权。咱们老百姓吃饭要求能有多高？就是想知道这盘菜是不是现炒的，是冷冻回锅的，你告诉我一声，我自己决定值不值，吃不吃。这是做人最基本的权利。所以当罗永浩一嗓子喊出恶心、太贵，应该立法的时候，大家立刻共鸣，因为天下苦不透明久矣，天下苦没得选久矣。可惜被老板没有选择正面回应，反而威胁要起诉，想要堵住罗永浩的嘴。结果呢，不仅没人堵住，反而把火点得更旺，让更多人站出来声援。这是不是熟悉的配方，熟悉的味道？没错，这就是中共一贯的套路，先抹掉你的知情权，颠倒黑白，把谎言当真相，把专制说成民主。哪怕有一天人民真的知道真相了，也会发现自己没得选。餐厅隐瞒菜怎么做，中共隐瞒国家怎么运作。餐厅把冷冻的说成现炒，中共把独裁说成民主。餐厅要你掏现炒的钱吃预制菜，中共要你交税交命，却只给你谎言和镇压。你发现了餐厅差，你还能换一家，可中共呢，你别无选择。他封死了一切出口，你不能阻挡，你不能用脚投票，你交了税却不能决定钱花在哪里，你交的医保社保却没有办法决定分配比例。这才是真正的绝望。哪怕人民知情了，却依旧没得选。他靠剥夺知情权来愚弄人民，靠颠倒黑白来维持统治，最后把所有的选择权全部夺走。罗永浩的事件引爆的不只是餐桌上的愤怒，而是大家借着这个争论，把憋了太久的呐喊喊出来了。我们要知情权，我们要选择。可是我们真的一点选择都没有吗？不，暴风雪就是我们最后的选票。在谎言和恐惧交织的黑夜里，暴风雪就是我们冲破黑夜的力量。当党告诉你只有这一家的时候，我们无声地披上一件白衣，对他说不。当他通过信息封锁，但你以为只有你一个人在反对他的时候，我们通过一件件白衣让彼此看见，彼此确认我们不孤单，我们在一起。这就是我们真正的选择权，这就是暴风雪行动。我是海力布，如果你也不愿再被黑夜吞没，如果你也想用最简单最坚定的方式告诉世界我们看清了，我们不再沉默，欢迎点赞订阅本频道，加入暴风雪行动。您将是我们第154位伙伴，让我们一起披上白衣，逆风而行。